在这边跟燕姿说声抱歉，利用你每一个歌单都有自己每一个阶段的一个故事，是有把它排好吗？对不对？对啊，歌单其实蛮像自己的一种自传，当然还是比较集中在我自己 solo 之后的歌曲为主。那其实，但是因为即便是近期的歌曲，它写的还是我累积到现在、浓缩到现在的心情，所以其实蛮能够代表我的一生的。那尤其还有20年前的第一首、第二首创作，然后今天也请到当时跟我一起弹吉他在附中的校园里面演唱这首歌的王希文，所以其实是蛮回忆点点滴滴的。看到歌颂者的时候有大哭了，当下是想到什么样的事情呢？哦，今天真的是开心。我其实这个人呢、很少为了难过的事情哭。然后跟我比较熟的朋友都知道，我喝醉有时候不会吐，也不会干嘛，但一定会哭的时候，都是在感谢大家的时候。我就是想到身边有很多救我的人的时候，我会觉得很感动。所以刚刚其实还是想到今天。爱我的人都在身边啊，有来看的朋友也好，然后今天的观众也好，还有一起登台的前辈们也好，然后小鹿啊，陆嘉欣，然后昨天988，其实一路上真的有很多很多的朋友跟很亲密的朋友、家人都陪在身边。我其实是真的是比较常哭的原因都是因为感谢。这一次怎么会想要请到苏打绿合体啊？当下是什么样的原因？就是一个兴之所至啊，其实也是到前天才确定的，因为我们一直以来都是在蒙骗大家，蒙骗身边的人，就是没有人知道我们今天嘉宾到底是谁，然后知道的人都要签下非常非常严厉的条款，然后甚至我们在条款上面写的是验资计划，所以大家签条款保密条款的人都以为今天的嘉宾是孙燕姿，在这边跟燕姿说声抱歉，利用你，因为我这2年来实在唱了很多燕姿的歌，所以大家会觉得很合理，如果他来当嘉宾的话，对啊，希望下一次可以真的请到燕姿来当我的嘉宾。所以有想过什么时候会合体吗？苏打绿有这个时间点会出现？没有想太多，你们也知道苏打绿很随性。其实当初就是休息也是很随性的一个决定。那我觉得10几年前我们本来要解散了，然后在海洋音乐季却变成一个开始，所以其实我觉得到今天苏打绿就是解散不了啦。那什么时候出来就是看其他五位前辈高兴了。今天有在台上唱17嘛，然后 SH 他们也有人在现场，那心情对啊，心情就是很紧张，因为有一种要给老师验收的感觉。但我觉得在台下的他们一定是跟我一样有很感动的心情，因为这首歌其实当初我们就是一起分享这些故事，然后一起创作出这首歌，所以对我来说，我相信他们的感动应该是可以跟我感同身受的，因为真的是那个要写出那首歌的故事跟心情，真的是好朋友才能够有的那种共鸣。